如果我在梦游的时候一直那么主动，他会不会对我失去新鲜感啊？怎么办呀，点点，丢死人了！啊，你也觉得丢人啊？嗯。还没睡啊？啊。魏一凡，帮我拿一下冰箱的纸盒。那我先回去休息。一起吃。哦。这是专门给我买的。随便买。谢谢。原来你还记得。我们拍张照吗？嗯。能不能你拿着它拍一张？我拿着。一起。许个愿。许个愿吧。
许什么愿？说出来不就不灵了吗？那你不说，我怎么帮你实现？就关于工作的。好吧，我还以为你想让我当你对象。晚上吃太多甜的不好。好吃。我把剩下的心放在冰箱里，我没有带吃。那咱，礼物在这样，自己拿。生日快乐！这边是我们的策划组，那边是美术组，这边是程序组。
我都会还你的。人家一样都是有血有肉的游戏爱好者。我仅有的便宜早就被你占了。我们开发的梦幻哪有吃亏的是一款西游题材的回合制角色扮演游戏，人人都玩，无处不在。我仅有的便宜早就被你占了，哪有吃亏的？该藏哪儿才要清洗啊？好喜欢你，想要继续的是你的爱情咒语。礼物在这样。苏维埃回来之前，我们相安无事。他一回来，你就要跟我分手。不是因为他，是因为什么？你偷看我手机了，是不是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什么时候在我手机里面装了这么一个东西？你跟踪我，小冉。如果我让你感觉没有安全感的话，你应该重新审视一下我们之间的关系。不是云晨，这个我可以解释。我看你平时工作太忙了，我不想烦你。那如果说我知道你在哪，我就可以来找你，这不是很方便吗？很多情侣现在都是用这种软件的。我们好聚好散吧。云城。苏维安，我相信我会输给你。哎，你们发现没有？顾医生对那个12床的家属格外照顾。可不嘛，他不仅为12床亲自做手术，还和那个女孩忙上忙下的。这个家属什么来头？听说是华人医大的学妹。温大夫啊，哟，来了。可不只是一个区学妹，我俩同级。苏维安，她可是我们华人医科大学的风云人物啊，她的故事特别多。说来听听。当时在学校的时候，真的是当年举报贺主任的那个女学生？是啊，为了和温冉争第一数，不光举报老师，还一封信直接闹到国外杂志，颁给同班同学的奖项都深深撤回了啊！厉害角色。哎，她当初跟温冉还是好闺蜜呢。贺主任当年因此受到牵连，降了半级，所以现在还屈居于比自己年轻那么多的顾医生之下。贺主任肯定恨死他了。唉，遇上这么一学生，活该是贺主任命中一劫呀。那他不是达到目的了，怎么还退学了呢？谁知道呢？自己亏心，觉得待不下去了吧？谁说不是的？谢谢啊。好了，走吧。走什么走啊？你退学了？啊？你还抢了别人署名吗？我没有。没有，这么大的事你不跟我说？哎呀，回去再说吧。啊。早教班都准备好了吗？顾医生。阿姨，是患者有什么问题吗？
我待会儿会去查房，会帮着仔细检查一下。哎，谢谢您了啊！哎，顾医生，有件事我想问您。我女儿她也在华人医科大学上过学，在华人医院也实习过。你们以前认识吗？你教没教过她？怎么了？是这样，刚才那2个护士说她因为学术不端被退学了。你告诉我，真有这事儿吗？说的可不就是您女儿吗？要不您以为她为什么会退学呢？哎呀，千不该万不该啊，不该抢人温冉的署名，这是原则问题啊，闯大祸了，能不退学吗？我才没有，你不要乱说。对，我女儿不是那种人，她这几年一直都在法国上学的，对吧？这位大姐呀，你确定你女儿是在法国上的大学吗？我怎么听说她这几年一直在拉卡亚呀？要不她就是善意的谎言，故意骗您的？不过好像她也不是第一次骗人了，是吧？不可能，我女儿她从来没有骗过我，对吧？啊，你告诉妈妈没骗妈妈，是不是？啊？顾医生，我女儿从小到大拼了命的要考华人医科大学，就是为了要当个好医生。你告诉我，她是个好学生，是不是？啊？没错，阿姨，苏维安，他是我印象当中最优秀、最聪明的学生。据我所知，他没有做错任何事情，倒是某些人爱搞一些小动作，违背师德。你这话里有话，说谁呢？谁对号入座，我说的谁。顾医生，我谢谢你啊！啊，我看出来了，你是不是喜欢索菲亚呀？所以才帮她。哎呀，那你这么帮温冉，你是不是也看上她了呀？啊？你看，我说的没错吧？这样没怎么着呢，未来丈母娘就开始护女婿了啊！你怎么说话呀你？不是，你什么时候？你管管你们！我女儿清清白白的求学，她什么样的人品，我可以证明。你是她的论文导师，啊，署名权出了问题，那就是你的问题。既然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今天在这儿我就不跟你计较了。但是你给我记住了，从今天开始，从现在开始啊，你要是再敢诋毁我女儿的名誉，我就会以学生家长的身份，我要去告你，告你师德不端。你行了啊，有理不在声高啊！有什么女儿有什么样的妈，这是在医院，我不和你们一般见识。好了妈，没事啊。走吧。医院里的那些议论你也听到了，你是打算自己说呢，还是让我问啊？我退学了。那去巴黎留学呢？也是假的。你现在是长大了是吧？啊，这么大的事你都骗我？那你告诉我，这些年你去哪儿了？去干嘛去了？我觉得学医太苦了，坚持不住。我跟那些背包客一样，游山玩水，吃喝玩乐，一边找工作一边旅游，去了好多地方呢，什么普吉岛啊、南法尼斯，什么摩洛哥，都是很好玩的地方，又好玩又漂亮，比读书有意思多了。你呀，你应该早点告诉我呀。你别怪我了，行不？我怪你这个干嘛呀？你不想这么累，我也不想让你这么累。学医多苦啊，可是你自己选的，是吧？啊，你想想，从小到大你做什么，妈妈不支持你？
但是退学这个事儿，它太大太丢人了，我怕你说。我有什么好失望的？我怪就怪我自己没本事，不能挣钱养活你。你喜欢游山逛水的，我应该支持你啊！世界这么大，就应该出去走一走，对吧？就是你应该告诉我，什么事都不应该瞒着我呀。哎，在你眼里，我是这么不通情达理的人吗？当然不是的。那兰姐，医院里那些闲言碎语，咱就别往心里去了。我怎么可能往心里去呢？刚才顾医生，那不已经当众承认你的优秀了吗？是不是？也肯定你了啊。就是顾医生这么帮衬我们，我看他也挺维护你的。你们俩是不是有点啊？没有，我们俩什么都没有。也对，就你这条件，你也配不上人家。咱脑子里能想点别的事吗？顾医生，病人怎么样啊？病人状态已经平稳，可以转去普通病房了。太好了，谢谢啊。阿姨，维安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给姑姑安排了采光还有设施最好的 VIP 房间，带林出来把她转过去。你现在就去给苏媛女士办理入住。你可太贴心了，我们家的事儿啊，你忙前忙后，操了不少心。哎，维安，你得好好谢谢人家啊！谢谢你啊，师兄。不用客气，让维安赏脸请我吃个饭就好了。一定的。我先去忙了。啊啊。哟，太好了。你看那个阿姨在翻画手，是不是要拍小视频了？你可以像我这样翻，你看我翻的多好。不许这样没礼貌啊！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们家小孩他不懂事啊。没事。你怎么来了？姑姑，来，你试试这个。你看，像这样，把它从这里穿出来，然后再穿回去，这样就固定住了。还有一只，来这只手，这只也是一样的。哎，这样手固定住就会舒服很多。你感觉合适吗？谢谢。应该的。谢谢啊。苏维安，今天如果是你，你想不想结束这一切？
啊，众生皆苦，喝点甜的吧。怎么，还怕被别人看见啊？我这只是主治医生，和患者家属沟通而已。谢谢啊。我6岁之前，我姑姑一直在圣彼得堡留学。我爸说，她是唯一一个从他们县城里走出来的国家级别的小提琴家。很难想象吧？我永远记得我第一次在机场见到我姑姑的样子。她拎着琴箱出来，是人群中最闪耀的那一个，身材纤长，坚挺的比衣，贴身的西装裙，脖子长长的像一只天鹅一样。他还走到我身边，给了我一块巧克力。我害羞的躲到我爸身后，还悄悄地说：“我姑姑是个外国人。”我还记得小的时候，只要姑姑有空，我就会黏着她，让她陪我玩，看她练琴。听上去很美好。那是那个年纪的我，可以理解和感同身受的幸福。我曾经以为，姑姑就会这么一直优雅着，直到老去。只是人生如果那么残酷，是不是不如离去？这是他的想法，还是你自己的想法？对不起啊，我心情很差，胡言乱语的。你可以答应我一件事情吗？不管将来的生活有再大的困难，你都一定不要对生活失去希望，好吗？干嘛突然这么说？出来有点久了，我回去陪姑姑了。苏维安，可你还说过不做逃兵。我也想好好的活下去。亨廷顿舞蹈症的专业文献真是少之又少。你好。哎，你好，顾医生。来，麻烦你再帮我在你们的系统里边搜索一下亨廷顿舞蹈症的论文索引，国内外最新的我全都要。好的。然后麻烦你发到我的邮箱好吗？嗯，可以。来。好的。
谢谢啊。常染色体遗传，50%的概率。这是我妈做的，让我拿给你。阿姨做的？怎么感觉你好像很不情愿呢？没有，我也想着感谢你的。这是阿姨的心意，那你的呢？没关系，先欠着吧，等将来再找你还。你的研究方向不是胶质瘤吗？怎么在看舞蹈症的资料？我是苏源的主治医生，需要及时的更新医学界的研究成果，好针对性的制定治疗方案。怎么了？有问题吗？没问题，只是觉得顾医生日理万机，没必要在一个这样的不治之症上浪费时间。我先走了。温医生，还不走啊？哦，不着急，我再坐一会儿。好，那我先走了。嗯，明天见。拜拜。拜拜。苏渊，你可真行！云城这么多年，还对你念念不忘。你不必为了我，非要投资我爸的项目，他的研究会成功的。但是，你要追求经济效益，我也是能理解的。投资舞蹈症项目，并不只是为了钱。那是为了什么？维安，你之前说你远房亲戚确诊了亨廷顿舞蹈症，没想到原来是你亲姑姑呀！这可不是什么远房亲戚了，这是近亲。维安，你是不是？当然不是了，做过了，我是阴性的，没有致病基因。哎，你是在我们华人医院做的吗？我可以帮你翻出来看一看。不用。难不成？哎呀，小冉，真是让你费心了。应该的，阿姨。哎，啊，你来啦！小冉啊，给你预约了一个基因检测。他说呢，华人大医院准确率高，今天就能做啊。对啊，我带你去抽个血，很方便的。不用了，这么小的事情不麻烦你了。啊，要不今天还是测一下吧？测一下，妈不就放心了吗？啊？嗯，我有空就去做。你现在就有空啊？姑姑已经休息了，
阿姨一个人在这就行了，反正你在这也没啥事儿嘛。那就测一下吧，测一下，大家心里都放心啊。对，一次检测换阿姨份放心，多划算。对，去吧，走吧，去吧。谢谢啊。医生，帮我朋友加急处理一下。还有，这是我朋友的牙刷，以防万一，血液和唾液2份都做一下，谢谢啊。你怎么随便拿我东西啊？我知道你想不到这些细节，有时候基因检测报告不准，双保险。好了，你完事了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喂，蒋蒋，帮我个忙。你好，我拿一下报告。稍等啊，帮您看一下。嗯，好。你这个报告已经被人取走了。被人取走了？被谁取走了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累了吧，小娟？温师姐，可不嘛，这连续加了好几天夜班了，困死我了。刚好给你带了杯豆浆，还是热的。师姐也太贴心了吧！我闺蜜做了个检查，我来帮她拿一下报告。你有患者本人的委托书吗？啊，这不，外面大厅的信号又不行了，机器取不出来，只能来找你了。那台机器太老了，经常出问题。那患者本人来了吗？他姑姑不是住院吗？都忙不过来，这不着急看，让我来帮个忙。他是我大学最好的朋友。薇薇啊，我刚拿报告，他说你的报告已经被人给拿走了。对，我是第一个到的，我前面没有人啊。会不会是温冉？那他要是让兰姐看到你报告阳性，对不起啊，薇安，你别急。对，另一份报告就在我包里。好，好，我马上到，马上到。江木影，你小心点儿。这是什么？顾医生早。不是，你跑到检测中心来做什么？检查什么？检查身体啊。我最近肚子老是疼，就女生每个月那么几天，你懂的呀，顾医生。详细的我也不方便多说，你确定还要听下去吗？不用了，你注意身体。拜拜，顾医生。肚子不舒服，检查身体。为什么要做基因检测？这是什么？顾医生早。倒是。哎，顾医，你见过顾医生这么匆忙的样子吗？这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
小冉，我到了，你在哪儿？让我来医院干什么？伟安，你的基因检测报告出来了。小冉，是伟安的结果出来了吗？怎么样啊？伟安，你的报告是阳性，你以后该怎么办呀？温冉，妈，怎么还是？没事啊，他胡说的。为什么呀？伟安的检测结果是阴性，我有报告为证。这怎么回事？怎么会有2份报告呢？阿姨，我是拿伟安的身份证去取的，你看这上面清清楚楚写的是阴性，没事。对呀，阴性的嘛，阴性的嘛，是吧？看来你们害怕露馅儿，早就做了准备啊。伟安，你不应该做份假的骗阿姨呀。温冉，到底想干什么？伟安，虽然这个结果我们都无法接受，可是我们是医学生，我们要相信科学。虽然这个病现在还无药可医，可是如果我们提前做准备，说不定可以延缓发病的。够了，温冉。江梦颖，你的那份报告是从哪儿来的？我这份报告，我是拿着伟安的身份证去检测中心取的呀。你呢，温冉？你的这份报告呢？也是苏维安委托你去取的？不是，我没有委托过他。那就奇怪了。医院有明确规定，只有患者本人或持有患者身份证和委托书的人，才可以帮患者调取检测报告，否则就是侵犯患者的隐私，轻则记过，重则开除。温冉，你该不会连这么基本的医学伦理都忘记了吧？我没有。阿姨，我听说今天检测中心他们系统全都故障了，正在检修，打印出了很多数据错误的报告，已经扔进垃圾桶了。所以，你的这份报告该不会是捡来的？如果不是捡来的，难道是你串通了检测中心的同事，偷偷拿出来的？如果是这样，那就是严重违纪。按照规定，我是要向上面举报的。我捡来的。捡来的报告你也敢拿来吓唬人？温冉，请你离伟安远一点好吗？那也就是说，伟安没事了，报告拿错了，是不是啊？是的，阿姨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没事就好，那我先去忙了。温冉，怎么了，顾医生？以后没有求证的事情，不要在医院里随便乱说。这一次只是虚惊一场，但如果下一次再闹出今天这样的闹剧，我一定会追责到底。知道了。顾医生，谢谢你啊！放心吧，阿姨，维安他没事的。张梦颖，顾医生，我问你，你手里的那份报告单究竟是从哪儿来的？我在报告处取的呀，我拿伟安身份证取的。好，那温冉那份呢？他那份又是从哪儿来的？我怎么知道？那肯定是他伪造的呗。
不然你又不是不知道，他针对伟安不是1天2天了。那你去取报告就取报告，为什么要骗我说去检查身体呢？我没骗你啊，顾医生，我就是去检查身体了。你不信，我给你看我的检查报告单。不是，顾医生，你不会和温冉一样盼着伟安有什么病吧？那怎么可能呢？那你为什么不选择相信伟安？我问你，今天早上有没有人私下来找你拿过报告？没有啊，谁都没有。神经外科的温冉有没有来过？谁啊？我不认识，我们不可能私自给任何人检测结果的。报告只能在检测中心报告处领取。今天也没有人来找过我要报告。伟安，刚顾医生来找我了，问报告的事了。但我什么都没有跟他说，我就一口咬定，我就是拿你身份证取的报告。是温冉，她嫉妒你，害了你。他那么聪明，不会相信他。但是就算他怀疑报告是假的，可是他帮你瞒住了兰姐呀，是不是就说明他根本不在乎你生不生病？他在不在乎，都跟我没有关系。伟安，你这样子强撑，会不会很累？小江，舞蹈症是一个让人很绝望的病。顾云珍现在能接受，那以后呢？想象跟真实面对根本不是一回事儿。我是父系3代遗传患者，最坏的情况，可能都不用等到30岁，我就会慢慢失去记忆力，然后失去行动力，四肢不停地舞蹈，直到死亡。你别说了，伟安。所以江江，与其这样，我宁愿不要开始。反正我不管别人怎么想，伟安，我会一直陪着你，不管你变成什么样，我都不会扔下你的。走吧。苏维安，上车。干什么？上车。不上。干什么？上车。你就没有什么话想要跟我说？没想到居然还能看到顾老师这么幼稚，在街上耍无赖的一天。我还有更幼稚、更无赖的一面，你想不想看？所以，亨廷顿舞蹈症就是你退学和不告而别的理由。苏维安，我告诉你，不管报告是真是假，我都不介意。你还要像以前那样一直躲着我吗？我想你可能误会了，我之所以离开，跟舞蹈症没有任何关系，只是因为没有感觉。没有感觉？那你之前跟我在一起，我们一起经历的那些事情，又算什么呢？是你一直在演戏吗？是啊，就是我的一时冲动。
谈恋爱有什么好的？谈恋爱还要费尽心思照顾另一个人的感受，还是赚钱好。只要有钱，每一天照样可以过得很开心。所以顾老师，我不需要感情，也更加不需要无关紧要人的关心。无关紧要的人，对你来说，我是无关紧要的人。好啊，苏维安，很好。那我就把你的情况如实告诉你的家人，让和你有关系的人去关心你。你是在威胁我吗？停车！我说停车。苏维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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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是那个意思，对不起。不管怎么说，还是要谢谢你照顾我姑姑。你能不能说点别的话呀？我不想听你说谢谢。我觉得李医生也挺好的。是啊，李医生是挺好的，但是他好，我就要跟他在一起吗？我觉得你也挺好的呀，你为什么不跟我在一起呢？强词夺理。是，李婉彤哪儿都好，家世好，学历好，长得也漂亮，样样都拿得出手。最重要的是，人家喜欢谁就直说，从来都不会藏着掖着，不像某些逃兵。那你能不能放过逃兵啊？李医生既然这么好，你们在一起，不是皆大欢喜吗？松手。他好是他的事，跟我没有任何关系。我跟你也没有任何关系。